泰波是美国一位著名的美式足球运动员，他的出世可以说是一个神迹。1985年，泰博的父母被派去菲律宾担任浸信会传教士的时候，妈妈不小心患上了阿米巴痢疾，还陷入昏迷的状态。在他康复的过程当中，发现自己有了 BB， 而治疗疾病的药对胎盘有严重的影响，还极有可能会导致 BB 胎死腹中，所以医生就建议他堕胎。泰博一家是虔诚的基督徒，他们知道子女是神的赏赐，所以宁愿冒险都不希望放弃个 BB。 旧约圣经诗篇127篇3-4节就告诉我们知，儿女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少年时所生的儿女好像勇士手中的箭。在上帝的保守之下，泰博健康出世。泰博的球技是以跑步、投掟能力和强大的竞争力而闻名全国。大学毕业之后，他仍然保持着东南联盟职业全球效率和快速达阵的纪录。他就好像经文所说，勇士手中的箭一样。泰博在佛罗里达州打大学美式足球的时候，成为第一个赢得海斯曼杯的低年级学生，还带领他的球队在2007年和2009年两次赢得 BCS 全国冠军。他曾经在 NFL 国家美式足球联盟打了3个赛季，而最著名的一场就是在丹佛效力野马队的时候。当时野马队创出了6连胜的纪录，而根据体育节目的估计，6连胜的几率只有137,000分之1。无论比赛输赢，泰博一定会跪低感谢主。他不单止在球场上表现出色，他对信仰的热诚更加是球迷的讨论焦点。每一次比赛，泰博都会在块面上写着圣经章节。当他在比赛入面做出全球316码的成绩，同时达到季后赛平均每一场31.6码纪录的时候，很多人就注意到他在块面写着的约翰福音3:16，这一节记载在新约圣经的经文写话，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野马队的赛后分析和重点报告通常都会提到泰博的基督教信仰和他对主耶稣的爱。每一次赢了比赛，泰博第一时间就是在球场上大声地感谢主，将荣耀归给神。一直以来，他对自己的基督教信仰都是直言不讳，加上他谦卑的态度和面上经文的记号，吸引了很多人注意。他以独特的方式向世人传扬福音，成为另类的宣教士。但是球迷广泛的讨论亦都引来了反对的声音。2010年，美国大学美式足球联盟竟然出了一条泰博条款，明文规定球员不准在块面上写经文。泰博就换了另外一种方式，就是在赛后用单脚跪地来感谢主，来向世人宣告他对主的爱。泰博虽然凭着美式足球比赛成名，但是他认为美式足球只不过是一种运动，给人带来的成就和开心都是暂时性，只有得着主耶稣委身他的侍奉，才真正令人活得更有意义。他经常去到不同的地方演讲，由个人信仰的角度分享人生的意义。他勉励大家藉着谦卑委身侍奉主，活出美好的人生价值。新约圣经彼得前书4:10写话，各人要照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侍，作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运动的恩赐令泰博成为一位具有影响力的职业球员，他以自己独有的创意和方式来传扬福音。
他成立泰博慈善基金会，主要是希望将信望爱带给那些在黑暗入面需要光明的人。他还在菲律宾兴建儿童医院，推动关怀孤儿、少年和监狱的事工。泰博说他希望帮助其他人理解他们被上帝放在这个世界上是有原因，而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使命。很多人看见泰博对信仰的坚定和美好的见证而领受福音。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在人面前做基督美好的见证呢？